为了抓住夏天的尾巴，给自己的鱼缸添点好货，鲍比今天又来到了这条小水沟。去年夏天在这里曾经抓到过不少的娃娃鱼，如今还有没有这样的好运气呢？话不多说，直接找个位置盖下去。结果直到第3网才有一点小小的收获。一只小龙虾的出现让鲍比有些失望，鲍比决定进入肮脏的水沟捞几网试试。虽然这条罗非鱼的进账比龙虾要好很多，不过这种鱼在当地烂大街，鲍比直接就是扔了回去，重新进入水沟。这里杂草丛生，蚊虫众多，稍不小心还有可能划伤腿脚。不出意外，下一秒鲍比就陷到了淤泥中，强撑着在水中捞了一网后，鲍比想返回岸上已经极其困难。在罗伯的帮助下，鲍比好不容易回到岸上。腿上的黑色淤泥形成了一道亮丽风景。当鲍比看到网兜内的好货后，直接跳了起来。原来网中又捕获了一条小娃娃鱼，看来今天这条臭水沟算是来对了。赶忙走到干净地方取一点水，把娃娃鱼放进去。有了这个收获后，鲍比更加卖力，抓紧回到刚才位置，又进去掏了一网。这次一下子收到了3只小龙虾，虽然收养价值不高，不过可以做鲶鱼的食物。为了让兄弟们养眼，鲍比决定把接下来的时间交给女友海伦。在鲍比的演示下，海伦开始尝试捕鱼。几网下去基本没捞到什么东西，直到第4网后，鲍比漫不经心地接过来一看，网兜内直接就是一只红色小龙虾。看来这新手保护器果然有效，上来就是非常稀有的好货。鲍比以前抓到过无数的蓝色小龙虾，这种红色龙虾却还是第一次见。海伦同样对他爱不释手。来到一处水位较深的地方，鲍比抄上一网后就抓紧跑开，不知道到底抓到了什么宝贝。检查网兜后却什么都没有发现，鲍比猜测可能是刚才的跑动导致鱼获丢失。不死心的鲍比回到水沟再捞一网上来，虽然没有把刚才丢失的小鱼捞回来，这条美洲虎鱼也算是弥补了鲍比受伤的心灵。接下来又捞了几网后也没有收获，很快鲍比就走到了小水沟的尽头。这里水草茂盛，应该藏有好货，可连续2网都是美洲虎鱼。跳到对面陆地继续捕鱼，可惜依然没有抓到值钱的好货。在岸上的某位大爷提醒他注意猛兽后，鲍比只好回到起点位置捞几网。好在这次又收到了一条娃娃鱼幼崽。今天2条娃娃的收获让鲍比暂时忘记了丢鱼的痛苦。回到家后，鲍比将这2条娃娃鱼放到了室内专用鱼缸中。小娃娃鱼很快就适应了鱼缸的生活，